郭晶晶、霍启刚出席慈善晚宴，两人穿着低调大方，一如既往的接地气。现场有媒体透露，霍启刚对太太可谓是全方位保护，全程牵着郭晶晶的手，只要有记者想要采访郭晶晶，霍启刚立马替妻子婉拒。拍合照时，霍启刚紧紧贴着晶晶，不少人感慨，这么多年了，霍启刚对郭晶晶的爱可谓是体现在方方面面。遇到媒体刁难时，霍启刚会下意识地把郭晶晶给护在身后。郭晶晶生产后，霍启刚每天早上出门上班之前都会为对方煲爱心汤。爸爸也很辛苦，因为要上班嘛，所以每天上班之前要煲汤给我，因为要母乳，所以回来有的时候还要做饭啊，这样子。我也娶了哟。真忙得很快，每次即使在外面有应酬，只要中间有空，就会回家陪郭晶晶和孩子们吃饭。他有时间他都回家来看看孩子，就算他晚上有应酬，他下了班都会回家，有半个小时20分钟他都回来看看孩子，完了才去。这样的豪门很难不让人喜欢。在参加节目时，霍启刚更是体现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宠妻狂魔。他陪晶晶参加综艺的理由是因为不想让郭晶晶和其他男生搭档，在节目中需要搬重物时，霍启刚一马当先。不行，我就咱们俩一起吧，一起吧，先你先不要，我怕你累。明明干活的是自己，但霍启刚还是不忘关心下晶晶，就连在路上也不忘给晶晶按摩手臂。看到郭晶晶冷了，立马脱下自己的外套，就说这样的豪门夫妻很难不让人喜爱。而且两人的感情经历就仿佛是小说照进了现实，郭晶晶和霍启刚的爱情绝对是豪门婚姻里的一股清流。2004年雅典奥运会上，霍启刚对郭晶晶一见钟情，于是他就在赛后随团访问香港时便化身迷弟上前索要合照。刚好就有一个晚宴，他也过来跟我照相，过了一会儿他又过来，我说你不是照过相吗？他说啊，刚刚是别人照的，我拿不到照片，我会再照一个。两次的合照。开导他，这让身处迷茫期的郭晶晶豁然开朗。启刚就跟我说，其实你都练了这么多年了，你不如出去看一看这个世界，其实不是只有跳水，不是只有国家体育总局。一个运动员其实我们失去了很多东西，除了你的专业，其他好像什么都不太懂，想可以去把它一点一点捡回来，让自己什么都懂一点，就是不想好像除了运动什么都不懂。他先是进入中国人民大学学习，随后又出国深造，就说有这样一个不断鼓励自己的人在身边，真的很让人羡慕了。郭晶晶学成归来后，霍启刚为他准备了一个浪漫的求婚，两人8年的恋爱长跑终于修成了正果。咱俩去旅行，在一个海滩，他安排了吃饭，然后房间有很多蜡烛。
他就说你会嫁给我吗？郭晶晶的婚礼让多少豪门贵妇看红了眼，尤其是霍震霆的那一句感谢晶晶下嫁，更是震碎了多少人的耳朵。即便是黄晓明为杨颖豪致1亿的世纪婚礼，依旧无法与郭晶晶的3000万婚礼相提并论。毕竟在这场婚礼上，来给霍家捧场的1800名贵客，哪个不是政商名流？香港10大豪门悉数到场，国际奥委会主席也来捧场，就连3任香港特首也特地前来祝福。而且光是国外来的皇室贵族就凑够了一大桌，科威特亲王、约旦王子、王妃等等，明星艺人更不用说，叫得上名字的港圈顶流艺人几乎全部到场。但在一众大咖中，最受瞩目的还是郭晶晶。为了体现霍家对郭晶晶的重视，让晶晶风光下嫁，光是礼服，霍家就给郭晶晶安排了12套，个个都不是凡品。尤其是那个镶满钻石的水晶鞋，就价值600万，脖子上的钻石项链更是有价无市。婚礼的排场更不用说，知情人士爆料，霍家直接斥巨资3000多万，摆了360桌宴席。为了更好的安排这些贵宾，霍家还专门安排了一晚就要3万元的总统套房。对于郭晶晶的父母，霍家更是展现了最大的诚意，专门为二老配备了专车接送。但二老低调拒绝了霍家的好意，考虑到二老不会讲粤语，他们就贴心让会说普通话的香港前律师郑司司长梁爱诗坐在了他们身边。二老在婚礼结束后低调回了河北，霍家觉得怠慢了亲家，立马提礼道歉，甚至还送了二老价值1亿的北京四合院。但二老婉拒了霍家的上亿聘礼，自家是结亲又不是卖女儿，他们的朴实也让霍家更加敬重。每年霍启刚都会带郭晶晶回到河北老家探亲，两人这么多年一直都是模范夫妻。霍启刚从政后，郭晶晶更是他的贤内助，可以说有了郭晶晶，霍启刚的仕途之路才能走得这么顺畅。